中国品牌走向世界啊，其实正在发生。我觉得比亚迪真的算作是后起之秀了。很多国人其实并不看好比亚迪，但是我在国外看到的很多报道呢，都是正向的。我也其实一度在问自己啊，就是国人对于国产品牌的刻板印象到底有多严重？所以呢，我不得不做条视频啊，为比亚迪正正名了。就在12月23号，德国之声发布了一篇报道，奥地利政府想买中国汽车，是福还是祸？奥地利政府啊，有意采购中国厂商的比亚迪生产的电动车作为公用车，引发了轩然大波。但是有些人啊，反对购买比亚迪。奥地利政府欲购买中国汽车啊，其性能得到了专业人士的认可，中国汽车在海外市场啊确实受到了欢迎和肯定。但是不得不说，比亚迪啊在很多质疑声当中啊努力做自己。几年前啊，我就在西班牙罗马尼亚的街头啊看到了很多很多比亚迪的公交车。现在呢，其实在德国、法国、西班牙、意大利呢，陆陆续续我们看到了很多比亚迪的汽车的车行。而且比亚迪刚刚宣布了在匈牙利要建设新能源汽车生产基地。无论是从奖项还是从普及程度来说，比亚迪一直在努力。我个人非常看好我们这个民族品牌。其实我呀，有时候在想，我们中国人呢随口可以说出很多有名的欧美的品牌，但是呢作为外国人来说呢，又能说出几个我们中国的民族品牌呢？